今天的话呢，这个证照考试啊，我刚刚讲有五大类嘛，实际上因为我们没办法那么多时间把五类都上完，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这里面实际上有五类。那第一类的话就是基本函数与格式设定啊，第二类的话呢就是关于什么资料编修还有列印的能力哈，那第三类的话呢，实际上就是统计图表哦，建立和应用能力。那还有第四类比较难，进阶哦，进阶的资料处理与分析能力。第四类、第五类的话呢，它是什么？进阶函数，还有阵列的设定，哦，还有进阶列印栏啊，这五类。那其中的话呢，我们今天先来看一下啊，请各位先开启这个104的啊。那104反正第一个啦，先把题目打开。那理论上哦，它会有个模拟的情境，所谓的模拟情境就是说为什么会出这一题哦。那这一题的话呢，实际上题目就是在职训练班学生选课资料内容。那他想知道几个问题哦，你其实你打开大概就可以知道了。这个里面第一个就是年龄嘛哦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他的休课资料，他要给一个休课资料的工作表。另外的话就是级别嘛，这边级别不是有上课人数？那所谓的上课人数就是说，根据应该是这个吧哦，班级代号，他去查一下。这个里面有没有他的哦？这边有个班别的哦。那班别里面的话，他要去找出到底上这个班这个代号的名称到底有几个人。那以前的话呢，哦，你如果要找哦，那不是傻傻的就怎么样用寻找嘛哈？C0，他刚刚这个 C04，那你当然比较笨的方法是用数的，一个、两个、三，当然这个一定是不 OK 的。可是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知道说到底有几个？请你把这个数量哦，帮我填到这边，哦，不是说叫你从这边去数哦。诶，那你说如果不用数的话，那我怎么知道到底这个班别里面的人数数量总共多少？哦，啊，当然如果你想知道这个总共的上课人次的话，你可以 Ctrl 向下嘛，哦，它会移到最下面，总共120了，哦，所以它这边。把120个人次哦，上课的资料哦拿出来啊，这边有几班呢、啊？这总共27班嘛，哦有没有？Ctrl 向下，28减1嘛，27班。OK，那当然有的应该是有一个人可以上很多个班啦、啊，所以人数应该会这个超过120了哦。OK，然后它有开始时间跟结束时间。哦啊，这个的话呢，我们啊还有班别哦，这边就是C04 就这一班。时速的话就30，OK 哦。那我们来分别根据它的题目啊，来了解一下它到底问什么。我们把这些问题哦，分别把它完成。那首先的话，第一个哦，它会有第一个问题哈，它说将这个什么工作表，所以如果你假设看到这个工作表哦的叙述的话哦，我这个把它稍微缩小啊，把它浮动在上方啊，这样看比较清楚。那所谓的那个学员。基本资料工作表哦，有没有发现？就这个，所以以后的话呢，一个一个的页面哦，它的名称叫工作表哦。这个名称，我想请各位务必要记下来哦。以后如果称呼一个工作，比方说这个一个表格啊，他也看不懂。所以如果你要称呼这个东西的话，叫做工作表，那它名称叫这一个哦。所以呢，你如果要做这一件事的话，你必须要切到这个工作表。他要做什么事呢？哦，将学号栏位，栏位指的是纵向哦。什么叫栏位哦？应该知道吧？纵向的这个就一个栏。那通常呢，它的栏位名称一定在上方哦。那这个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资料表哦。OK，所以特别注意，以后如果你的资料反正就长这样，栏位名称一定在上面。下面的话呢，就是放他所有的资料。OK，他希望做什么呢？哦，请你把它搬移到 A 栏。OK，好，搬移到 A 栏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当然呢，如果呢你是用滑鼠键盘来做的话，那很简单，你就选一下 D，所以在 D 的地方点一下啊，有没有一个箭头向下？然后呢，按滑鼠右键剪下之后哦，因为你要移动嘛，移动在 Excel 里面是剪下。再来，你在 A 栏地方再选一下，然后你会发现你再按滑鼠右键，它会出现哦。插入剪下的储存格，你就可以把学号放在 A 栏的前面了。有没有发现？A 栏就过来了。OK，哦，所以第一步的话，记得哦，剪下之后再插入到那个位置。OK，哦，你不要放错位置。
就是他要的动作。OK， 这应该比较简单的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帮你计算年龄。那年龄的话，他有提示啦，他说用什么？用这个 dative 跟 today 哦，然后计算。另外的话呢，格式哦，特别是关键字格式。所谓的格式就是不是串一个字在后面哦，所以如果你的公式你不能 and 税哦，不行，因为 and 税就是真的有税这个字，它要格式的话，意思说它在公式里面不会有税这个字，可是你看到的结果，却会有税这个字显示出来，这个叫格式。所以格式它其实是表面上看到的状况。哦，实际上资料里面不会有税这个字，应该知道我意思吧？以前我们用过一次啊，所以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啊？当然哦，这个就是我希望大家练习的地方。所以请你呢打开 ChatGPT 哦，请你把这个问题问一下 ChatGPT 看看，有没有办法把这个问题哦？所以你要找 ChatGPT 很简单嘛，你就输入 ChatGPT， 然后哦打开它，另外 Start Now 之后的话，那我是建议你先登录 Google 账号。或者是微软账号也可以了哈，然后呢，登录的时候直接用 Google， 我是用 Google 账号了，当然如果你有其他账号也 OK， 然后把它登录进来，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会把问题叙述给他，甚至他这边有回文针嘛，甚至你可以把档案丢给他，请他帮你完成看看 ，OK 哈，试一下了，我们先下课休息，待会再看哦。